主料，土鸡蛋5个，低筋面粉10克，奶油奶酪250克，酸奶150克，黄油30克，牛奶70克，辅料，白砂糖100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涂上没拍的鸡蛋哈，所有材料称量好，将牛奶倒入奶酪中，搅拌到细致无颗粒，倒入融化的黄油拌均匀，倒入酸奶拌匀，筛入低筋面粉拌匀，分蛋清蛋黄，蛋黄放到面糊中搅拌均匀。鸡蛋要冷藏过的，先140度预热烤箱，再分两次加入砂糖打发蛋白到适性状态，如吐提起捣蛋器，蛋白霜是往下垂的，将蛋白霜与蛋糊混合，先挖三分之蛋白霜与蛋黄糊翻拌，然后全部翻拌混合均匀，倒入模具中轻震两下，水预防，最低层放一株烤盘，里面倒入 1.5 厘米高的热水，倒数第二层放上烤网和模具，先用135度烤30分钟，再用160度烤20分钟，出炉后看到蛋糕体边稍微脱离模具时，大概2到3分钟的样子，就马上脱模。烹饪技巧，一鸡蛋要冷藏过2出炉后，不要放在模具里太久。三脱模技巧是拿一碟子扣在模具上面，反转过来就行了。四一定要用不粘的模具脱模才漂亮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